大家好，我是小勇。今天正月十四了啊，过年剩的肘子在冰箱里再放就放坏了，今天把它吃的。还有豆豆呢，想吃炒的这个嘎啦了，给他炒一个嘎啦。过几天呢就快滚蛋了啊，滚蛋了。兄弟说两句好听的不中，吃嘎啦不一个吃，我炒吧，他炒。他是谁啊？他是安迪。嗯，姐姐跟爹给你炒吧。不想炒啊，那害怕你的手出去，就害怕你的厨艺不够好。那叫他爹炒。嗯，中。给俺豆豆炒个这个嘎啦啊。豆豆的想吃，我炒了啊，我炒了这个啥比较不一样啊，跟兄弟炒了不一样。兄弟炒了直接放葱姜，直接开炒了，我放的话直接倒进去就了。油还没下锅嘞，不放油，直接你放这个嘎啦直接倒锅了都中了。对，直接下锅都让盖上盖的门。那真的是炒菜不放油都中了。你锅盖子别动，一般人我不告诉他这个这个法呀，这样做出来了，吃了你第一回还想吃第二回。都拿中火焖，不用动，焖它那种了，一会儿它会把里边的口都磕开了，磕开之后你都把它盛到盘子了，再起锅少用，上葱姜蒜这样炒进去，木啦木啦，这都熟了。嗯，现在你听见了吗？锅了磕巴磕巴的都在开锅。出水了呢呀，这都不用加水，直接它出水，这个贝壳里边它都含的水了。嗯，说了比唱了好听，那你吃呗。得教会你啊。用教啊。我不在家了，你想吃我走了，你吃不来这味儿了。还想炒嘎呀？我真第一回听说。大姑娘上轿，头一回见吗？上回了吧又？本来都熟的了吧？生了。现在都可以吃了，直接。中了中了。先捏个尝尝吧，豆豆。这个第一步下锅的目的是啥，你知道不？叫它这个壳子张开口，把这个肉露出来，下一步把这个汤跟它分开，直接炒到中了。跟哪个大人学的凉字法的汤粉儿嘞？跟咱二哥学了，王婆。这个是分开的，把汤倒出来，你直接开炒到中了，跟正常炒菜了。又没热了？又热了，我都听见了，扑啦扑啦的。对，放点姜葱。简单的不辣不辣，这都关了。那张开了吗？什么都不用放啊。啥也不让啊。对，因为它本身自有盐味啊。鸡精味不让啊。一张都没有海鲜味的。嗯。就是把这个汤然后倒到锅里边，这一盘炒嘎啦就这样就好了。这都中了？中了。哎呦，烫死了。小李，你慌的刷锅咋了？我刷锅那么烫哎。这是你干活叫我刷都中呗，你先尝尝。我等你这句话嘞。尝尝看是那个味儿不。不凉了。咋样啊？还真没啥的嘞，这味儿咋样啊？口感味儿都大样吧，不用张眼吧。嗯，哎呀，你是装不了了，王大兴整顿好了菜。嗯，这味儿做的不孬，还没啥的。现在修理在整个这个西红柿鸡蛋汤，咱这个刀得买个石头磨磨了，就这上面就火的是吧。差不多了，蒸的时间不短了，这个肘子也可以了哈。开锅吧，看一下啊。呀，不料的香味儿。不理你，炒菜不管做汤做了就好了。出锅吧。啊。香馍，呀呀呀呀呀，大肘子，一个人一碗汤。这个是买了点这个小油条啊，超市买了。想吃馍吃馍，想吃油条吃油条。
干了好吃。嗯，干了好吃。嗯嗯，吃白粥的这粥的，看见都吓人。啊，豆豆吃吧，豆豆好吃哦。人家炸这个油条真不孬。嗯，吃的香，越做越香。咸菜吃的好吃，肉吃多也来过年呀，饿上你仨月不吃肉，你看见着肉走不动吧。要不要一口吧，吃吧豆豆。哎呀，咬我的盒儿哎。啊，这一个还能吃一半，我这啊想不吃的。嗯嗯呀，真好。豆豆说这个腻来了哈，剥个蒜配的这个葱，笑吃的这个粥的，给你剥点儿吧。诺诺吃不腻呢？不是，笑话。诺诺是不好吃肉，豆豆是好吃。给给给，笑话，爆的又啃。这样吃的香吗？嗯嗯，配的大蒜也好吃点儿。嗯。俺老姐做的饭，这真好吃呀、啊！下回来做了吗？嗯，我都光荣退休。嗯，滚。哎呀，这个汤黑家下个面条都喝香的了，都得香的了。哎呀，火炉可得了人。那你喝了呗。吃完饭了啊，把这个碗洗一洗。秀丽呢，这个手前两天烫到了，不让她刷。明天呢都去买这个交通工具了啊，直接叫17、18号就开始出发了，咱们下期再见吧。嗯。